早上好，中国！现在我有冰淇淋，我很喜欢冰淇淋，但是速度与激情就比冰淇淋速度与激情就我最喜欢。所以现在是音乐时间，准备，1、2、3，2个礼拜以后，速度与激情就2个礼拜以后，速度与激情就2个礼拜以后，速度与激情就不要忘记，不要错过去电影院看速度与激情就，因为非常好电影，动作非常好，差不多一样，冰淇淋再见。